像个小拐棍一样的，这肯定不行。这个得把它放到当中来，就把它放直了。收某点儿。哎，这个要把它放直了，好吧？主要是这个绕拐的问题，来看一看啊，偏短。啊，好了好了好了。嗯，就是胳膊偏短，然后呢，肘关节发育不好，桡骨发育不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手指的伸直功能有障碍，屈曲挛缩，然后拇指飘松，是这个，一个一个解决。先把这个手给它放直了，就相当放在我们，它就在拐过来嘛，把它放到直了，好吧？放直了之后的话，那接下来做才有意义，明白吗？先弄直了，弄直了之后的话，然后我们这个拇指再给它保下来。这是第几个宝宝呀？第一个宝宝，第一个宝宝。家里面有没有人有这样的情况呢？没有，都没有，都好的是吧？好 ，OK， 哦，好，哎呀，你要拿这个带好，哎呀，拿一下，拿一下，好，问题不大。我是陈江海，拯救每一个折翼的天使。